他提供的手稿都给学生完全都抄了，哦，那学生没有注明，那你做学指导教授你怎么会让他毕业？那如果说有些资料确实是人家研究生研究出来的成果跟图表，那你引用了，你又不加注文献资料跟资料来源，那这个又有抄袭之嫌。我们立场很简单，哦，我们监督教育部，那教育部必须把这个问题弄清楚。我说是政策意见。那后来政治界报纸写的这么大，大家都知道这个是真心问题。阮中铭在演说写 I'm fine， 人家问他 Are you OK？ 我还是觉得，既然是爷爷们，就表现像汉子一点了，自己婉拒，这样比较对了。不应该把政治的黑手再一次深入校园。程序如果是合法，资格审查没有任何的意见，请教育部担起这样的一个肩膀，好好的把这样的校长的态度，好的临时的这个命令，赶快让他完成。